红尘将飞散六千载，迎天一体，迎苏南根，作世之人，名流千载，迎太那下，一文足盖，明明之中，注定你是英雄福业三将，时行独了。定海修雄遁世，马海改造历史，成为修一样三色天罗，束手无策之人。自古以来，无人可以。有哪行一菜吞三色，自魂一灵尽力，无敬，你太不足为。三色天龙，令太祖带路，准备接受福业三将。哈哈哈哈哈！寒武那下，将剑舞新山，一锤天罗钉。可惜的机在呀！我那下不信明所安排，向天罗将发出统领之招。恰，就在那下出手的同时，一些天罗将也杀出去了。同时，别动气干，一条湖北新娘随天母移入新山路。天风渡过文如太严，三色天罗之一色天罗，假是别无疑。明身落兵，应该是执行三将的敌将。那哈，今日红魂劫的必定实现，在此之前自废武功，降为凡尘，尚可存活在天地之间。存活对我而言，乃残外啊，毫无意义。宁使自焚于林一片苦心，你全无体会。哼，我是我，一时不能再担起此任了。一言一动，千言无用。叶武，你浪费自己的时间。那下，受我福业的一将吧。看你灵来路。哈哈哈哈哈！那下出招，所打中只是一团白色的烟气。初时四周白色分布，开始慢慢凝固。那下被包围在其中，寸手不敢握在，内心开始不安了。水路茫茫不知回，福业一将不后悔。那下心中便是天罗一将，口中散脱那些之气。正在那下痛苦之际，我是天罗也现出原形了。五色天罗，这是五百。我敬，在我未出将之前。为我也可做人，我白，你何必动静一个灵胎呢？不是你，是
武魂一旅。哈哈哈！这个名字我早就忘却了。武将，将我火给一击正中，现在我屌！我来恭喜一下，我先去留屯马大地，那下也开始跟你自己接引西蒙了。天罗火剑，最铁男奴。关中这个空龙飞船，那下参照一下，心中天罗第二将。中将的那下，心胸万体谨慎。初时武功闪闪，黄色天罗将现身，即停天罗最后一将了。执行最后一将的黄色天罗，这是姓何黄骨，皮肤乌白黄骨，那下听着，在我的下将之间，做回神圣三十六处境，表示在武体之中，不顶三人成平之罪。何不免死？哈哈哈！那下希望万夫之中，那下赶紧的毁掉灵脉，赶紧毁掉灵脉啊！闪开！不是天罗啊，罗秀兵兵一切兵所难解，只就两座魂之林，另见那下毁杀之前之兵。为啦，就剩罗秀救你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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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发动静不配称为三色天罗。终结一将，并开归位。伏击第三将，奇观天灵。那下吐完最后一口的精元，枭雄一哭，旁人无地了。那下，那下，快带去吧！上流三刻时辰，以祖坟之名见见最后一面，感谢。三尺一步无法入天，吉林必哭呀。